哎呀妈！哎呀妈！谁把我这弄烂了呀？哦，哎，妥了！哎呀，出去溜达一会儿去。哎呀！亮哥，哎呀妈，在这干啥呀？没事吗？没事，在这儿呢。哎呀妈，挣大钱了这！买了个，这是金戒指呀？金的。哎呀妈，在哪儿发财呢？这是吓唬我，吓唬你！好久没见了，抽根烟。哎，5块钱的烟呀。5块钱烟，我抽这样咳嗽。华子，华子，抽华子，抽华子不咳嗽。行，你在这站着，我溜达会儿啊。什么玩意儿呢？啊！我刚刚明明给了他就是花子牙嘞，换个盒子就在那儿咳嗽。哎呀妈！明想这就是在装货嘛，这是个。哎，好。